这叫做桂竹仔笋。要教的，若袂晓教就无好耍啊。这较乖的爱甲拗掉，安尼拗落去若是脆，就是表示较好教。像即支无介好教，所以爱先切下。安尼，过来即支共款，较甲掰起来，哦，较乖甲竖起来。安尼就会使直接，安尼速度有紧吼。来，搁看一个，搁一支，吼，一支较大颗，来，共款夹拗落去，安尼 ，OK，伊会